我他妈来了！什么情况？上来就给我一顿削，还想把我带走？不过问题不大，还好我准备了道具。拜拜了您嘞！等着吧你！正所谓道具在手，天下我有。不知道这次又会变成什么呢？这又是啥？是灯笼还是气球？如果是灯笼的话，那挂在灯笼架上应该很合理吧？必须的！拿来吧你！我去，你这个屠夫老六，你是真狗啊你！还好有道具，不然就真的凉凉了。我跟你没完，你等着我！好不容易撑到了第4回合，兄弟们，那个屠夫老六好像跟我杠上了，你们快到评论区帮我电摇他呀！去你丫的！人呢？看来你这屠夫老六也不行啊！给老子闭嘴！这次居然变成了大水车，把大水车放在拱桥上，问题应该不会太大吧？不对，有问题！可没想到一上来就被一波带走，这就是老六打法，知道吗？这也太气人了！这屠夫老六怎么只抓我呢？小伙伴们，我这也太难了吧！这就尴尬了。